來繼續是桃園的消息。昨暗7點外，警方接到報案，講有汽車駕駛敢若有銃，員警馬上就出動來查人，順利佇個介紹路找到故意的車輛，佇個車頂查到2支電步槍，而且這個21歲駕駛佫是駕毒賽車，但是無愛承認，一直來辯解，最後也是互移送法辦。現在看到了。 發現被通陪車特別感情，員警隨衝落車，甲炸落來。下車！員警大動作包圍，無要互車頂的人有機會逃竄。開起來！駕駛看走無路，只好偷偷打開車門，雙手夾關關，互員警強制拖落車。我的小子打得晚而已，不然我兄弟我真的是故意的。駕駛直直甲警方解釋車頂物品的來源，原來伊車頂竟然有電步槍。是愛玩生存。 昨暝7點半，桃園的警方接到報案，講疑似有一個駕駛身軀頂有炸槍，警方是展開調查，無偌久佇介紹路查到紅通牌車輛，當場查到2支電步槍，當時甲21歲細皮駕駛快篩，結果是陽性，發現駕駛毋但有槍，佮涉嫌駕毒賽車。已有汽車駕駛持有槍支，所以通報員警線上攔查。 並於桃園區介壽路上攔查該車，當場查獲駕駛彭蘭涉嫌毒駕，嫌犯身軀頂炸槍，佮駕毒賽車，加載互員警佮炸落來。如今想要辯解也無路向，共依照槍炮彈藥刀械管制條例佮公共危險罪移送。若槍支來源，警方愛閣調查。